柿子熟了啊，这是另外一个品种。今天是10月26号，这个柿子树的特点是这个柿子的成熟，哎，和这个树叶变颜色，哎，同步进行，非常有意思啊！这个颜色特别好看。如果想象一下，如果成林的话啊，如果是一片这个林，那就不一样了，那就很美了，很漂亮，很漂亮。啊，这个个头，比较小，啊，这个个头比较小，但是味道是很好的，啊，味道是很好的。好，我是李洪宽。